的人气话题跟你我的荷包相关，樱花台风持续往台湾的方向靠近，预期心理之下也让菜价掌声响起了。其中像是高丽菜呢，市场上现在随便买一颗都飙破百元，让不少菜篮族荷包大失血。另外叶菜类的部分，以台北第一果菜市场的批发价来看，苋菜一周之内呢，每公斤就从24.4元涨到了31元，而丝瓜涨幅更飙上了66.7%。有菜商预估，如果下周中南部下大雨，这菜价恐怕还会再涨。能够采收多少就采收多少。听到台风要来，云林菜农忙着抢收，就怕遇到大雨，哎，菜泡水，心血全白费。因为台风进逼，菜农如临大敌，菜价也跟着涨声响起。叶菜类微微上涨，差不多10%啦。花果类涨差不多15%。有的是340啦，那有的是350这样子，现在有的变成250。240。不过要说涨翻天的，恐怕是高丽菜，菜篮族最有感。本来就处在价位高点的高丽菜，遇到台风要来，价格再飙，就算挑小颗一点，随便一颗也都要破百元。一颗都差不多不到100块嘛，现在都要超过150，60-70块，现在都要百元呢。以台北第一果菜市场批发价来看，高丽菜上周每公斤就要价快45元，随着台风靠近，现在涨到46.3块。另外像是苋菜，一周内每公斤也从24.4块涨到31块钱，油菜和空心菜涨幅更是突破30%，瓜果类的丝瓜涨幅更是飙上66.7%。如果下周中南部下大雨，菜价还会再涨。最主要会波动的话，可能会落在于礼拜天以后，就是看明后两天的台风的那个的状况。如果真的会有波动的话，顶多1%到2%左右。台风持续往台湾方向移动，让菜价明显有波动。至于中秋应景的文旦，也怕大水袭击，农民也把握时间做防台，就怕一个没注意，损失惨重。记者报道。